Hello，我是威尼熊的爹，就这么说吧啊。那个，我不是刚才在说人之想那件事吗？其实我们有更重要的一个话题还要说，就是新疆那边正在发生的事儿，一定要说。新疆不是有一个事情叫所谓教育转化吗？那个政策大量把人抓起来，具体数字没人知道。有一个几十万个人，有的人说有一个几百万，具体数字反正很多，把人大量抓起来，主要是一些维吾尔族的，也有哈族的，也有其他的少数民族的，包括汉族的也有，把你抓起来，把你放在一些那种类似于集中营的那种地方。那个政策，中国政府承认了，它存在。当然，它有自己的那种。理解方式，对不对？他会说这个不是恶意的啊，我们把他抓起来是为了他的好啊，让他学一些技术啊，就感觉好像那些集中营，那些所谓教育转化中心，他们是职业学院，把你抓起来了，哎，一个不知道一个乌鲁木齐的一个教授啊，让你学怎么补袜子或者啥，大概这么意思。而且他还说那些被他抓起来的人，如果不抓的话呢，或许会变成恐怖分子。那问题是，你有几十万个人，甚至有可能是几百万个人，如果你不把他抓起来，他会全部都变恐怖分子吗？这个说明什么？说明你自己什么？说明他们什么？这个真的想都不敢想。反正他承认了，不要再洗地了。他承认了这个本来的这个事实，那些所谓的教育转化中心它存在。昨天还是前天还是什么时候啊？他又承认了一件事，因为之前。他被质疑，有的人质疑说这个新疆他的这个生育率啊，好像严重下降了。那么那是咋回事啊？政府呢？中国政府，我儿子习近平，他之前一直否认说，哎，没有这回事啊，你们在那撒谎，好吧？前几天又承认了，说哎呀，好像真的是这样。2017年到2018年，新疆他的那个生育率啊。其他人那些年不跟你说了，不跟你说2019年它的生育率是什么，说2017年到2018年，那生育率好像严重下降了，新疆大概有一个30%左右，如果没有记错的话呢，30%，反正严重下降了，具体数字也不是关键。政府又有自己理解方式，说下降是好事儿啊，好消息。哎呀，我不骗你，真的，他说这个下降了是因为一。这个计划生育搞得比较成功，二呢，有一些人他们会质疑说，那个你在新疆，你是不是在那搞一些那种强迫性的那种绝育手术？那么政府说这个不是强迫性的，那些绝育手术是有的，人家是自己过来的，自己要的，我们才配合给他做那个是绝育手术嘛。我那两件事啊，我听着我在想，你脸皮多厚啊？真的，果然是我儿子习近平，是不是？一呢？计划生育啊，你不是全国都推广在那宣传说让大家多生一些孩子吗？你这个独生子女这个政策玩了一个30多年，结果呢，你这个 demographics 玩的不好的，人口比例不好了，对不对？所以说你独生子女不要了，现在严重就让大家多生孩子，是不是？那你新疆啊，你不让吗？这是啥意思啊？而且。更夸张的是，你写绝育那些手术，你要我相信，好像新疆那个地方啊，那些人从2017年到2018年心里发生了很大的一个变化，说哎呀，我们黑修还是要，但是呢，我们不想用避孕套，我们不想用一些其他的方式，我们直接要求做那种绝育那种手术。你说多残忍一件事儿，你这个你要我信。孩子不要了，连避孕套那种事情不要了，绝育，这个不是脸皮厚，这个是你还要脸吗？你真的是最可怜的，哎不，最可怜的是那些被强迫性的做绝育手术的那些人，最可怜的是那些被抓起来的人，但是另外可怜是那些一直给中国政府洗地的那些人。先否认那些集中营的那些存在，说不存在，结果呢，中国政府给你打脸，说承认，
那些所谓教育转化中心存在。完了之后呢，就否认那些强迫性的那些绝育手术，说不存在，不存在，中国政府绝不会干这样事儿啊，那么好的政府吗？结果呢，中国政府给你打脸，说哎呀，那些绝育我们做的，人家是自愿的过来的，这好像谁信呢？你说生育率这样下降，你不觉得吓人吗？我一直不好理解的一件事是，那个中国这个宣传一直在那说什么，好像56个民族一个家，对不对？那宋祖英是不是那个恶心那个大妈在那唱的歌嘛？那个大姐，我很难想象，如果你真的把新疆当做自己的家，作为中国人。你把那些人难道不当自己的家人吗？那些被放在集中营的那些人难道不是你的兄弟姐妹吗？如果你真的有那种民族团结那种精神，还是你其实没有，还是你其实只是觉得那个土地是你的，人可以不要了，是不是有这么一个道理啊？真的觉得好像你要是作为一个中国人呢，你现在你依然好像武士新疆那边正在发生的一些事儿啊，我真的对你无语了。作为人，我对你这个人无语了，可惜了。